福宝好像从一下飞机就知道自己原来就是富二代了吧。刚开始这段视频很多人都在说福宝是在找爷爷，我反而觉得他是好奇自己的老家咋这么多好吃的呢。还有福宝翻滚这段视频为什么都在说是想两位爷爷了，而不是他真的很高兴呢。不可否认韩国的宋爷爷和江爷爷对福宝非常的好，但是福宝为爱宝乐园也挣了不少钱吧。而且福宝回国后中国的奶爸对福宝也是相当的用心在照顾啊，这些从狙击手拍的视频里就能看出来。福宝的青团那是相当无敌超级多，产青团时都要用两个桶，不然好像都装不下呢。最最最重要的是福宝回国后很开心啊，大口大口的吃着胡萝卜，小脸笑嘻嘻的，隔离检疫期间更是大口大口的炫竹子，像是没吃过这么好吃的竹子一样。而且咱们中国的奶爸虽然把福宝照顾得很好，但是这拍照技术和营销手段不怎么样啊。神树坪环境那么好，熊猫还都是海归回来的，只要稍微会营销一点，神树坪不得被挤爆了。除了每天发留子福宝炫饭的视频，一点手段也不愿意用啊你们。不过福宝这次肯定会确定自己就是富二代，老家不仅好吃的多，自己家的后花园还那么大。不过再大的后花园也要遭殃了，毕竟破坏小能手可不是说说而已的。不过福宝心里现在肯定很烦，家里那么富有，自己居然才知道，这是错过了多少好吃的啊。